Hello， 今天我们讲一下过渡音效滚叉的使用方式啊。首先，我们先听一下它的效果，就是这样一个音效。那么通常它的使用场景呢，其实就是在歌曲段落衔接的地方。比如说我这首歌在主歌到副歌的过渡之间呢，我就使用了滚叉这样一个音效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那么使用了滚叉的这个音效呢，大家就能发现，从主歌到副歌，它有一个非常强烈的过渡的感觉。那么这一个滚叉音效呢，除了这一个音色之外呢，我也准备了其他很多的音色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这个是第一个感觉，第二个感觉更加急促一些，第三个更短，第四个更尖。每一个都不太一样。怎么样来领取这个音效呢？大家也可以点赞、关注、评论666，然后私信楚老师，楚老师发给你。好的，这一期分享呢就到这里。